越接近中秋节，彰化市蛋黄酥名店因为排队乱象引发民众讨论，没想到这时候又传出彰化市公所收到了一封恐吓信，说呢要带西瓜刀去随机砍人抗议当主题，内容就写到害他买不到蛋黄酥，要直接带开山刀跟散弹枪冲去市长办公室为他吃庆忌，严重威胁市民及公所员工的人身安全，也让市长林世贤不敢大意，报警处理。蛋黄酥而已，至于啊？不至于，本身不至于。嗯，买不到就买不到嘛，买不到这家就换别家，换别家买就好了。嗯，所以你觉得还要写信去市长的信箱去给他恐吓？你觉得是有点太夸张了？就是真的比较好吃一点啊，所以是大家都有多期待的心态这样子、啊。嗯，我也是从高雄来买呢。哦，对啊，我现在买不到，我也不会怎么样啊，就算了这样子啊，实在是不需要这样子、啊嗯。所以你觉得他这样子举动是太超过了？就是太。太激烈了，太激烈了。好，警方初步了解，这封信是寄到彰化市公所民意信箱的恐吓信，来自境外。林世贤除了强力谴责暴力行为，也要求警方针对涉嫌恐吓进行调查，并加强周边巡逻，呼吁民众如果有察觉可疑人士出没，要尽速联络警方。以上是这场最新情形，主播。